日本海上保安厅要和中国比造船，那么中国海警舰队的建设要不要逗引日本来挑战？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周小飞。16号那天，美国 CNN 发布了一个独家专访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的这么一个报道文章。这文章里边呢 ，CNN 记者就问他了，说有什么事儿呢是让你夜不能寐的？岸信夫说，那就是中国呀，中国一直在挑战日本领土主权，而且呢，正在把中国实际控制钓鱼岛变成一种既定事实。这个事儿让他夜不能寐。所以呢，他说日本必须要展现出有保护日本公民生命、生计和领土的意愿。然后这个 CNN 记者又问呢，说岸信夫你打算怎么办呢？岸信夫说了，要给中国画红线，只要是发现了接近钓鱼岛的中国海警船只，日本的海保船必须首先做出回应，以表明日本政府决心。而且呢，中国海警派出多少船，日本的保安厅呢也就要派多少船，必要时候必须派出更多的船。这什么意思啊？这就是让日本海上保安厅和中国海警比数量了，或者干脆就是拼吨位的节奏。如果岸信夫真的决定用这种方法跟中国海警对抗，那真的是让有些人哭死，有些人笑死。反正呢，我估计日本造船厂的老板呢，肯定要笑死。中国海警船数量庞大，光是3000吨级以上的船至少40艘，其中呢，有些新船跟咱们的054护卫舰那是同根同源呢。而且还有2艘1.2万吨的。岸信夫想在钓鱼岛上维持海上保安厅船只的数量优势，那怎么办？只能在拼命的造海保船，增加数量，而且要造大船，否则中国的船高，日本人的船矮，水炮对射的时候，他们日本船都显得不够爷们儿。如果呢，日本也想增加40艘以上的吨位大于3000吨的海保船，或者是把舰艇总数提高1倍以上，追赶中国，那对日本造船业绝对是重大利好消息，不能像现在一样一年才造5艘，恐怕到了那个时候，这些日本老板还要唯恐中国海警船不够多。至于说哭死的呢，恐怕就是海上保安厅那些执勤的人员了。他们在钓鱼岛附近总是船比中国多，我们这儿5艘，他派12艘，看上去声势浩荡，但是有苦说不出啊。毕竟手里船比中国海警少，而且在钓鱼岛维持数量优势，那只能是大家牺牲休息时间，加班加点，一起在海上飘着。船可以没有感觉，但是人会疲劳。所以这些年海上保安厅很重要工作就是人员扩招。日本海上自卫队一年才招600多个人，他保安厅能招400多。如果说海保船数量继续增加，那么海保招人的数量也必须成比例增长。对于中国海警和日本海上保安厅这种军备竞赛呢，我们中国才是真不会在乎。我们现在呢，不仅仅有数量优势，还要追求性能优势。正好我们的海警船除了数量增加之外，有一些真的是需要更新了。这么多20年前建造的船，还有一些海军退役的驱逐舰、护卫舰，都是需要换了。因为那些船虽然不小，而且呢很结实耐用，但是毕竟是老船，所以海警拿到老驱逐舰、老护卫舰呢，都是感觉不如新造一艘用着更舒服。那么未来我们也会建造更多的先进的海警大舰，把这些老船一一替换。当然了，我们也不至于真弄出个6万吨的靠华跃起飞的叫载机海警巡逻舰，那个纯粹是王小的玩笑。其实呢，海上保安厅这么多年来面对中国海警的时候，无论怎么对峙，面对面的时候还真是不敢不客气。结果战又不能战，退又不能退，岸信夫这条红线画出来，只要我们不理会，他那条红线也只能是哄哄自己。好，关于日本海上保安厅跟中国海警会不会玩一场造船竞赛，我们呢可以好好的期待。今天的话题呢就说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